我想和你一起过四季，一句承诺，照亮一生。那一句轻声承诺，柔软的像春风一样进入心里。那天傍晚，他站在他面前，略微低头，语气轻柔而坚定地说，从今以后，我只想和你一起过四季。这句话不如誓言那般铿锵有力，却像微风拂面般打动人心。他愣了一秒，然后眼里涌出一层水雾。原来真正深情的话，不需要华丽堆砌，只需一份不动声色的坚定。四季更替，有你便是永恒。春天，他们一起在樱花树下写下彼此的名字；夏夜，他们手牵手走在烟火人间的长街；秋日，他们在落叶中互相依偎；冬天，他们围炉烹茶，互相取暖。他没有承诺永不分离，却说不管时光怎么变，我都会在你身边。那是比永远更实际的浪漫。他深情告白，你是我余生唯一的依靠。他说，你是我余生唯一的依靠。那一刻，他怔住了。没有非你不可的强烈宣言，只有一种让人心安的真挚。他不是在许诺未来的安稳生活，而是在说，即使风雨交加，我也会做你遮风挡雨的伞。从今以后你都在，这是最有分量的承诺。他凝视着他的眼睛，问，从今以后你都在，这样的承诺你敢答应吗？他沉默片刻，然后轻轻点头。这不仅是一次对未来的拥抱，更是对彼此人生的共同签约。真正的承诺藏在日复一日的坚持中。他们没有轰轰烈烈的爱情语录，只有每天早上他记得他喜欢喝的豆浆不加糖，每次下班回家他都会提前打开热水。他们的爱不是高调，而是踏实，每一个动作都像在说，我在，我一直都在。他说我愿意，因为他相信他。他没有犹豫，只说我愿意，因为我信你。他不是被他打动了，而是早已认定了他。不是因为他有多完美，而是他愿意在他跌倒时伸手，在他犹豫时坚定地牵引他走。不再是我和你，而是我们。他们共同制定周末菜单，一起在超市争论哪种番茄酱更好吃。他们会吵架，也会道歉，懂得倾听，也学会妥协。他们不再是两个个体，而是一个名为我们的团队。爱是在每一个普通日子里的守候。他记得他怕冷，冬天总在他外套口袋里悄悄放一个热宝。他记得他晚上回家会饿，总会为他煲一碗热汤。这些不显山不露水的小细节，才是爱情最温柔的模样。他的笑是他生命的意义。他说，我努力工作，不是为了功成名就，而是为了看到你笑。他的笑是他的太阳，是他奔赴生活的全部理由。如果你遇到了那个想一起过四季的人，请牢牢抓住他。这个世界很大，时间也很长，遇到一个愿意与你携手过四季的人，是命运最温柔的安排。请别轻易错过，因为错过了，就可能是永远。他们在柴米油盐中找到了爱的小火花。生活从不是连续不断的惊喜，更多的是煮饭洗衣，争吵与和解。但他们学会在这些琐碎里找到光，找到彼此的意义。哪怕只是一起刷碗，也觉得像是在庆祝节日。他也会脆弱，而他成了他的依靠。有一次，他遭遇挫折，一夜未雨。他没有追问，只静静握着他的手。他回头看到他坚定的眼神，忽然觉得这一生不再孤单。节日是他们共同的仪式感。节日对他们而言，不只是庆祝，更是一种我还在乎你的提醒。他会早早计划他的生日，不求奢华，只求他的笑容灿烂。他也会在情人节写下一封手写信，记录过去一年的点点滴滴。他们相信，在平凡的日子，只要有心，也能过出仪式感。而这些仪式不是为了取悦他人，而是提醒彼此，你仍是我生活中最重要的存在。爱在于悄无声息的守护。真正的爱从来不是高调张扬，而是细水长流的陪伴。他发现他咳嗽时眼神里有点委屈，就默默为他泡了一杯姜茶。他看到他回家晚了，饭菜始终保持温热。他们不会一遍遍说我爱你，但每一个举动都胜过万语千言。在这个喧嚣的时代，能被一个人如此安静却坚定的守护，是一种被世界温柔以待的幸运。岁月如歌，他们步调一致。很多人害怕时间，因为它会带走青春与热情。
但他们不怕，他们把彼此的变化当作共同的成长。他们一起老去，不觉得可怕，反而觉得幸福。他们懂得互相等待，尊重彼此的节奏，就算不再青春洋溢，也能在平凡中牵手同行。爱情的美不在于永远年轻，而在于彼此老去时，仍愿意牵着手一起去菜市场，一起散步回家。爱不是占有，而是成全。在真正的关系里，最动人的不是我只想你留在我身边，而是我愿你自由奔跑，但我始终在原地等你。他知道他心里一直有个远方的梦，于是鼓励他去闯。他也知道他对事业有热忱，于是给予他最大的理解。他们不剥夺对方的翅膀，而是愿意做彼此飞翔时最强大的后盾。成全是爱里最深的温柔与尊重。相爱是每天都重新选择彼此。爱情从来不是一次性的决定，而是每天清晨醒来，依旧愿意牵着对方的手继续前行的意愿。哪怕生活中有争执，有疲惫，也会在心里默默告诉自己，今天我还是想和你在一起。他们明白，爱不是一劳永逸，而是一种不断努力和更新的过程。每一个我还愿意的背后，是理解，是包容，是持续不懈的珍惜与坚守。春天因你而心动。春天的浪漫，不只在万物复苏的美景，更在那一刻你站在我面前，笑容比樱花还耀眼。他看着他看花，而他却因他的注视脸颊泛红。往往不是轰轰烈烈的宣言，而是这样静静地看着你，心里泛起涟漪。他的那句春天很好，但你更好，不是客套，是他心中最真实的悸动。春天的风本就温柔，但有他在，他第一次觉得这个季节终于完整。夏天因你而热烈。炎热的夏夜，他们坐在街边，手里的冰淇淋融化得很快，倒是彼此的故事说不完。他说他从未如此热爱眼下的生活，不是因为它特别精彩，而是因为他在其中。这个世界太吵太快，唯有他是他愿意放慢脚步去聆听的人。夏天本是躁动的，但他们一起走过的夜晚却无比宁静。他的笑声像萤火虫，一点一点照亮他灰暗过往的角落。他在，他才愿意热烈拥抱当下的世界。秋天因你而成熟。秋天是收获的季节，也是他们感情最厚重的时刻。他们不再追逐虚幻的浪漫，而是在彼此生活里安稳存在。他说，我们的爱也像秋天一样丰盈。那些争吵、误解慢慢被理解与包容取代。他学会在他疲惫时不打扰，而他也学会在他沉默时主动拥抱。他们像果实一样，经历风吹雨打，却更加甘甜。他们的感情成熟了，不再靠言语取暖，而是在沉默中确认彼此的温度。冬天因你而温暖。雪夜来临，他脱下外套披在他肩头。他靠在他怀里轻声说，谢谢你。他只笑着回一句，傻瓜，有我在，不怕冷。他不再害怕未来，因为他在。她曾是那个害怕独处、焦虑未来的女孩，但有了他，她学会了勇敢。她的世界多了一个坐标，也多了一个永远为她亮灯的人。她说，我会陪你，一直走到最后。这不是一句情话，而是一段行动。他会接她下班，记得她的姨妈期，陪她去看医生。他用一次次微小的行为，堆砌出一句最坚定的承诺，从今以后，你都在。感谢每一位认真读完的朋友。如果你也曾被这样的感情打动，请留言告诉我们，你是否也遇到过那个想一起过四季的人？还是你正在等待这样的人出现？欢迎在下方评论你的四季故事，也请不要忘记点赞、订阅、打开小铃铛，下一次温暖的故事，我们不见不散。